嗨，我是 Dr. 毛，你家毛孩最近总是不停咳嗽，让你担心不已吗？其实，狗狗咳嗽可能与心脏问题或支气管问题有关，快来看看怎么分辨跟改善。如发现会呼吸急促、活动力下降、体重变轻，那就是心脏喘拉警报，请喂食新乐活完整照护心脏，内含3大安心成分，有红蚯蚓酵素通血路、天然甘蔗萃取物促进代谢循环，加倍牛磺酸补充心脏所需营养。如发现咳嗽带痰伴随打喷嚏流鼻涕，那就是支气管问题引起。鸡优谷里带有3种药材精华，党参、润肺生津、黄芪、白术补气健脾，让气管顺畅不卡卡。不论是哪种情况，咳嗽若持续不退，都建议带狗狗去兽医诊断，及早发现，及早治疗。